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的节目，我是弗丽莎，在这里欢迎所有的朋友，很高兴认识大家。我们的频道 AI News 爱报道是一个以圣经真理为价值观导向的美国保守派时事新闻评论的平台，欢迎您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就能收到我们更新视频的通知啦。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视频，也欢迎您继续来通过 PayPal 以及 Coffee 来赞助一点小小的金钱，我们的事工需要你的帮助才可以继续的维持运转。如果您想要和我们有任何形式的商业合作，也欢迎联络我们的邮箱。好，那么我们接下来就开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们上一次在节目里面跟大家讲到边境，其实都是特别长时间以前的事儿了，因为大家明明就是知道一个国家的边境不能这样大开，除了美国，我是真的不知道还有哪一个国家也在做着相同的事情。但是很多人对于边境开放和非法移民的看法都是非常同意政府这么去做的，因为他们其实觉得说啊，这些人都是在自己的国家生活的不好，所以都想要来美国，都向往美国的自由和民主。那当时川普总统的边境策略实在是得罪了太多的人，因为他们觉得这样根本就是不人道，在边境建墙很可笑，保护边境的做法在他们看来就是完全对人格的践踏，对自由的毁灭。那当然在国会里面还是有一些很多的硬骨头，比如像是 Ted Cruz， 在早前他就曾经和19位参议员一起到了德州的边境，去那边之后就完全被那里的情况给震惊，应该放15个人的房间被关了150个人，在那里联邦政府下命令不许采访，不许拍摄，不让美国的民众通过电视了解到事实。但是现在好几个月都过去了，电视都曝光了这么久了，情况并没有一丝丝的好转，反而是变得更加的夸张的严重。在周六的时候，德州边境聚集的非法移民人数达到了最高峰，在 Del Rio 的大桥下面搭起了一大片的帐篷，聚集了有15000个非法移民等待入境，他们中间大多数是海地人，也有古巴人，还有从委内瑞拉来的人，怀孕的妇女，带小孩的家庭，甚至还有大量的单身青年男子都在那里聚集。你根本不需要出示任何的身份证，你也不需要去办理护照签证，最豪横的进到美国的方式就是直接从河里走过来。 Alright guys, what you're looking at right now is that is the US side of the Rio Grande. That is a mass of several hundred illegal immigrants who have just crossed the Rio Grande. And look at this, several hundred more streaming across as we speak. We're on a boat in the Rio Grande. This is the Mexican side of the river right now.You can see it's a never-ending stream, hundreds of people crossing the Rio Grande basically every hour, and they're heading over to the International Bridge, which you can see in the background. Look at that mass of people. This is why the situation under the bridge continues to deteriorate. This is insane. The federal government has to wake up. Oh, you're right.What?原来就这样一条小河，然后大家排着队就这样走进美国了。现在 Del Rio 的大桥下面根本就变成了一个超大型的难民营，帐篷该搭的全都搭起来了，躺在地上睡觉的，抱着孩子喂奶的，拉根绳子晒衣服的，干嘛的都有，场面是相当的壮观。但是拜登还是不想让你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福克斯新闻的记者用航拍机拍下了非常震撼的画面，从空中看这个画面那是非常的清楚，但是拜登政府却在这个时候下了一条禁令，在这个地方不许飞你的航拍机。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claimed that progress, extreme progress has been made down here at the border, but that's just not squaring up with what we're seeing on the ground. We want to show you this remarkable drone video we shot today with our crew up in Del Rio. Take a look at this staggering footage. What you're looking at here is the International Bridge in Del Rio. We first showed this to you last night. Well, it has gotten significantly worse. What you're looking at is sources are telling me upwards of 10,000 migrants waiting underneath that bridge right now after they crossed illegally into the United States. Why are they waiting there? Well, what I'm being told is Border Patrol holding facilities in the area are completely over capacity and Border Patrol agents are completely overwhelmed.
We want to point out something. We've been using our drone to show everybody these remarkable pictures. You can see the video we got on the ground from some sources who are leaking stuff to us as well. We just learned that the FAA has put out a temporary flight restriction, a TFR, in the area immediately around the port of entry where that bridge is. What does that mean? It means our drone can no longer fly and show those images. It's a man-made crisis. Just over a week ago, there were fewer than 1,000 people here under the bridge, averaging between 700 and 1,000. Then, on September 8th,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made a decision to cancel deportation flights back to Haiti. The vast majority of these illegal immigrants crossing in Del Rio are from Haiti. When they made that decision 8 days ago, the 700 to 1,000 people who were here discovered they could stay. They pulled out their cell phones. They called their friends. They called their family. And 8 days later, 700 people became 10,503. This is a disaster, and it is a man-made disaster. It is the result of political decisions, and Joe Biden could end this tomorrow by simply following the law and reinstating the deportation flights back. When you have open borders, this is what you have. This is wrong. This is not humane. This is not compassionate. This is lawless, and it is inviting suffering.他说的一点都没错，这一切的行为都不像拜登政府和左派说的那样，这根本就不是人道主义，这是无视法律。如果都能直接从边境走过来，那全世界的人还要办护照干嘛？那还要办签证干嘛？这些人现在在桥下面等着，他们经历千辛万苦来到这里，就是要长久的居住在美国。但是在这一批人里面，并不是所有的人都是来寻求庇护的，其中掺杂了大量的人蛇集团，干着贩卖人口的勾当，毒品、武器的走私也都是他们常做的生意。这些人也并不是一直都会卡在德州那个地方，当他们进到美国之后，就会散到各地去从事违法的行为。那左派在对待很多事情的立场都非常的奇怪，他们貌似对非法移民存有非常怜悯的心，因为他们一直以来的说辞都是，这是善良，这是人道主义救援，美国是自由的国家，我们可以保护他们，让他们来美国追求他们的美国梦。所以你如果没有合法手续进到美国来，当然也是被欢迎被接纳的，但是他们对于还没有出生的小孩的生命却是绝口不提。这个时候杀人在他们口中就不是非人道主义了，而是女性权利的象征。在德州的一名妇产科医生 Alan Braid 在华盛顿邮报上刊登了一篇他写的文章，这个文章的名字叫做为什么我违反了德克萨斯州的极端堕胎禁令。在文章里面他就表明，在德州禁止堕胎的法律生效了以后，他在知道法律生效的情况下故意的违反法律，依然继续为女性做堕胎手术。那他为什么还要这样做？因为他把堕胎叫做女性的基本权利。不仅仅是这位医生，这个堕胎的禁令也引起了很多明星的强烈反对。周一，超过有500名的女性呼吁最高法院废除密西西比州的禁止堕胎的法律。这500名的女性里面就包括美国女子足球运动员 Megan Rapinoe 以及数百名的职业运动员。 Megan Rapinoe 在这个事情里面，她完全是属于站着说话不腰疼。大家如果看到我们上周的新闻就知道，她是一个女同性恋，她的信仰是 In Gay We Trust，她信仰同性恋，所以怀孕这种事情，除非她哪一天改变了，她说我不再做同性恋了，不然不太可能会发生在她的身上。就连她这样一个大概率都不会怀孕的人也站出来说应该要堕胎，杀人应该要合法。1992年奥运会的游泳队队长和金牌得主 Cressy Perham
在简报中讲到他自己的故事。他拿他自己举了一个例子，他说他曾经在大学期间就去做过堕胎手术。他说上大学的时候我做了避孕措施，但是还是怀孕了。那个时候我刚获得了奖学金，刚刚开始在运动生涯中取得成功，我不想休假一年，所以我决定堕胎。我还没有准备好成为一个妈妈，堕胎感觉就像给了我第二次生命的机会，我能够掌控我的未来，并且重新调整我的优先事项。堕胎这个选择最终使我成为一名奥运选手，一名大学毕业生，以及今天自豪的母亲。我终于说出并且分享了我的故事，因为个人医疗保健决定不应该受到耻辱。女性知道什么对我们自己的身体和生活最有利，我们的自主权需要得到尊重。他认为他今天所有取得的成功和他当年杀死了自己的小孩有着必然的联系，是他堕胎的这个选择，他杀死自己小孩的这个选择成就了今天的他。他可以成为一名奥运选手，可以成为一名大学毕业生，甚至他可以成为一个自豪的妈妈。这一切都是因为他当时杀死小孩的这个正确决定而奠定的基础。当一个人在做一件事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后果是什么。你知道你吃了饭之后，你肚子就会感觉很饱。你知道你身体感觉非常累的时候，你就需要睡觉。那你也知道，当你选择去跟男生发生关系的时候，你就是有一定的几率会怀孕，哪怕你用了避孕措施。这个是每个人都知道的事情。但是你可以用一个人的生命去换取你未来的成功吗？如果你未来成功的前提是你必须要杀死你的小孩才能得到，你会去做这样的选择吗？而更令人发指的还不仅仅是这样，你知不知道被堕胎杀死的小孩都去了哪里？上个月医学进步中心 Center for Medical Progress 获得的文件显示，匹兹堡大学在2015年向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请款300万美元，他们要成为当地被堕胎掉的死婴肢体收集所。什么意思？就是当地的堕胎机构杀掉的这些小孩都运送到他们那里，用来做医疗科学实验用。那到底做的是什么医疗科学实验呢？匹兹堡大学的研究人员将婴儿的头皮移植到啮齿动物身上进行免疫学实验。这个实验就是把做实验用的小白鼠肋骨上面的皮肤切掉一块，然后把婴儿的头皮剥下来移植到这一块缺了皮肤的肋骨上面。研究人员管这样的实验叫做人源化啮齿动物 Humanized Rodents。 有 75% 的实验在10周左右就会成功，一个人类的头皮就可以在老鼠的肋骨上活生生的生长。而他们的目的是说，这样成功的在老鼠身上植入了人体的皮肤、自体淋巴组织和自体免疫细胞之后，就可以研究出人体免疫系统方面的一个进步。在这个研究中使用的婴儿是18周到20周被流产掉的小孩，这些小孩在妈妈的肚子里面已经发展出了面部特征，并且还会吸手指、打哈欠、伸懒腰和做鬼脸。这就是堕胎之后婴儿的去处。这些研究人员和一切参与在这个产业中的人在做的事情不是创新，不是革命，不是医疗，不是科学，而是谋杀和诋毁人性。他们完全将上帝的形象在他们的手中践踏蹂躏，将人的头皮移植到老鼠的身上。这不仅仅是变态的实验，这完全是撒旦的行为。诗篇106篇这里告诉我们说，他们把自己的儿女当祭物献给鬼魔，他们把自己的儿女献给迦南的神像做祭物，流他们儿女无辜的血，玷污了那地方。他们的行为玷污了自己，使自己沦为淫妇。耶和华因此向他的子民发怒，
厌恶他们，使他们落在列邦的手中，受敌人的辖制。杀还没有出生的小孩，就是在流无辜人的血，而这样的行为就是在给魔鬼献祭。神说，这样的行为玷污了我们自己，玷污了这一块地方。不管你是有神论还是无神论，不管你认为你的意识是多么的超前，多么前卫，不管你认为堕胎是自由还是杀人，在这个世界上面有一个真正在运行的规律，有一个创造所有的造物主亲自跟我们说，告诉我们，这种行为就是杀人，就是在把你自己的小孩献祭给魔鬼。不管你是否承认，这个就是事实，事实不会因为你的感受做任何的改变，哪怕你不喜欢，哪怕你不接受，这就是事实。神也在创世纪九章五到七节告诉我们说，流你们血害你们命的，无论是兽是人，我必讨他的罪，就是像个人的弟兄也是如此。凡流人血的，他的血也必被人所流，因为神造人是按照自己的形象造的。你们要生养众多，在地上昌盛繁茂。神是喜悦人类生产的，神说你们要生养众多，并且在这里强调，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按照他的形象样式造的。我们的确没有任何的权利去杀一个人，我们更没有任何权利为了我认为我的未来这样会好一些，所以逃避该负的责任而去杀死一个人。好，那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的看看留言吧。感谢大家回到这个看看留言吧。嗯，第一个是来自台湾的疑问，是不是美国的保守派已经不看美国电视剧了？这个问题我觉得有点难答。对啊，因为我不知道美国的保守派都看不看电视剧。对，我从来就没有看过美国电视剧。我是不看电视剧的人。对， 我也是不看电视剧的人。所以说问我们两个的话应该是非常非常不准，我们很难代表整个美国保守派，但是我们可能只能代表我们两个吧。哎，Priscilla， 你看美国电视剧吗？保守派的人看美国电视剧。哦，如果说以一个统计学的话，现在就是三个人里面有一个人看。哎，那你吃饭的时候都看什么？我吃饭的时候都看新闻。我也是。我们就是在公司看了一天新闻之后，然后回家吃饭还看新闻。对，洗澡的时候也是把新闻开着的。哇，我们的生活好无聊啊！这是职业病了，这是。对，下一题吧。这个留言应该是跟你说的，说发型很酷，再续点胡须就更好了。怎样？其实我很想要留胡须的啊，因为我一直都想要就是有胡子的那种感觉，但是我的胡子很少，就很稀疏。所以说就是长不太出来，我就是看起来的话只会变脏。我有一次就是两个星期没有剃胡子，然后那个牧师看到我说：“哎，你今天没刮胡子哦。”然后我就我已经留了两个礼拜。谢谢你，还好你不要留那种大胡子，不然我就是可能我不太想要跟你就坐这么近吧，我害怕。哦 ，OK， 这是为什么你现在还单身？对，下一题。对，谢谢你们。我觉得戴口罩、打疫苗这些都是个人决定。全，我有花粉过敏，没有 COVID， 我一样戴口罩，因为我要保护自己，我没那么伟大，保护别人。但是我发现美国人戴口罩不但容易感染，更不会保护自己和别人。剩下的就是在讲说他的这个经验啊，对不对？那你觉得呢？如果要是戴口罩真的有效，然后这个病毒又那么可怕，你不用说大家也会戴口罩，就好像外面下雨了。你不用挨家挨户去通知说每个人出门必须打雨伞，大家都知道打雨伞。我觉得口罩这个东西一直都是你如果想戴的话你就戴，你不想戴的话你就不戴。嗯，因为所有东西其实基本上都是这个样子的，没有人有资格规定你去做某件事情吧，以某件事情放在身上之类的。所以说我在这边我绝对不提倡说政府要求人民去戴口罩。嗯，那我更不提倡什么呢？我觉得那种你在网络上面看的那一种什么一堆人刻意不戴口罩然后冲去 Trader Joe's 里面，然后说就说什么好像自己很厉害，你看我们都没有戴口罩怎样怎样，这个绝对不是保守派应该做的事情。Yeah. 你不应该用暴力去做任何东西，然后要求别人一定要服务你。对， Life doesn't work that way。 他们是商家，
他们如果规定要戴口罩的话，那你对，你要可以做什么呢？如果你讨厌这个方法的话呢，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你可以去一间他们不需要戴口罩的商家，这个是你可以做的，你可以鼓励这个样子的公司起来去做跟 Trader Joe's 有一个对抗的这个东西。所以说我们说我们是反口罩或怎样，我这个周末我们的教会那什么那个周年庆我就是戴口罩，为什么？因为人太多，我觉得他们脏然后我就觉得就是万一有什么事情的话，那这个东西是我自己决定的。如果平常人少少的话，那我就不戴口罩。那如果人太多的话，我就会戴口罩，因为这个是我自己对我自己的安全的一个 evaluation。不应该是任何政府来去做东西的，也不应该是任何报名来帮我做决定。对，好，感谢大家收看。我说吧。对啊。好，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神经传播给我们大家提供的好看的传播音的小动画片。小动画片火龙果宇航科技公司的周董和公司的首席科技顾问方博士在董事长办公室谈论宇航科技最新的发展趋势。哎，方博士啊，因着正力波产生器和量子技术结合的新突破，我们进入星际穿越的时代应该是指日可待吧。目前对于黑洞基点的参数我们了解的非常有限，还需要有更多的研究和实验才能够给您报告。哎呦，我对你们这些天才有信心，人类科技这样高速发展下去，过去以为是神呀上帝呀什么的，宇宙所有的奥秘到后来都会被我们搞得一清二楚了。就算是现在我们面对的什么新冠病毒要命的肺炎，只要花点时间，科学也可以一一解决的，因为人定胜天嘛。人定胜天？怎么你不以为然吗？董事长，我跟您说个比方吧。有一天，一群住在深山里面的蚂蚁举行他们国家高峰会议，讨论最新的发现。有位部长就报告说，听说啊，山沟那边最近出现了一种叫做人类的动物，它们的脚可以一次踩扁1000只蚂蚁，所以啊，那边就有许多的蚂蚁都搬了家。经过高层蚂蚁一番讨论之后，国王就做成了最后的结论。我们一致的看法就是，别听这些乡下蚂蚁的迷信瞎说，哪里有什么人类啊？近几年来，我们蚂蚁的科技发展神速，现在叫做什么人类的，相信会在不久的将来就被我们搞得一清二楚了。就算真有人类的存在，但也会因为我们蚂蚁持续的进化和我们不断研发突破性的武器，到最后将是咱们蚂蚁一脚踩扁1000个人类的时代了。因为我们相信蚁定胜人。董事长，您觉得蚂蚁会有这么一天吗？人类真的能一直无限发展而达到人定胜天的境界吗？虽然你现在把我问倒了，然而但愿还是有一天我能对这个问题搞得一清二楚了。我们就但愿如此吧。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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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